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订阅我的频道，读懂 K 线背后的秘密。今天是北京时间2022年5月13日下午的17点20分，在这里呢为大家解读比特币的行情。首先我们看一下外围市场表现，道琼斯工业指数昨天出现了一个下跌的反弹，这个下跌反弹呢最终完成了一个阳十字星啊，这里的阳十字星呢，我认为是一个非常具有标志性的一根 K 线。这根 K 线呢，预示着周线级别下跌西游已经接近完成了。为什么说这里呢？我在前面几期节目当中提到了周线级别下跌西游，道琼斯工业指数的目标位就是在31000点附近这是一个120周的均线。我们看这个蓝色的线下面这个蓝色线120周均线这个目标位31000点，目前已经到达的过程当中，做了一个周线级别的下跌西游，分别是悟空阴线组、八戒阴线组、沙僧阴线组和唐僧阴线组周线级别下跌西游完成之后，到达31000点，这是我最近几期节目当中每天都要提到的。周线级别下跌西游目前已经接近完成，所以它收了一个阳十字星这意味着呢，周线级别下跌西游完成之后要做一个时间级别的切换周线下跌完成要做一个4小时到日线级别的反弹所以呢，道琼斯工业指数到这里就不完全看跌了看它能够形成一波4小时级别到日线级别的反弹同样呢，我们看上证指数在今天也出现了一个阳线伴随美股出现了一个阳线证明它的反弹呢还在继续。但上证指数和美股不同的是，上证指数的下跌趋势未完，它的反弹呢只是反弹，不构成反转不构成反转的前提下，就还有继续下跌的空间我们看到上证指数已经达到了这个120周的跌破了120周的均线。我们看这里周线跌破120周均线进入到熊市阶段所以呢，它在月线级别上就有做这个继续下跌继续这个熊市的可能性。所以呢，上证指数我依然是看空的。那回到比特币的行情来看我们最关心的比特币的行情。比特币首先我们把它包洋葱一样从各个时间级别角度来观察。首先呢，我们看周线级别已经做了周线级别的下跌西游本周是唐僧阴线。我们前面说了唐僧阴线快速下杀，那快速下杀的行情在日线上什么表现呢？日线什么表现呢？我们看到了这一轮下跌是由2组日线级别的下跌西游构成的第一组日线级别下跌西游，我们前面说了是未冲破48000点之后形成了一轮日线级别下跌西游。我用紫色方块画了出来，分别是悟空阴线组、八戒阴线组、沙僧阴线组和唐僧阴线组第一轮日线级别下跌西游跌破了44000美金这样一个牛熊的分界线我们前面说了，44000美金是从去年3、4、5月份波峰连线连接过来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牛熊分界线。跌破之后，我在4月6日当天，我就在节目当中，在 VIP 群当中和我的社区当中，我说熊市马上就要继续进行下去第一轮日线级别下跌西游完成之后在4月26日这一天开始了第二轮的日线级别下跌西游我们要记住2个时间点第一个时间点是4月6日这天进入到了熊市的区间完成了第一轮的日线级别下跌西游完成的时间呢是在4月11日出现唐僧阴线这块，然后反复围绕唐僧阴线这里震荡。第二个时间点呢是在4月26日这一天做了第二轮日线级别下跌西游的悟空阴线。这里我们看4月26日这根阴线非常有标志性，为什么说呢？因为它跌破了前面4月11日这根唐僧阴线的实体部分，完全跌破了。所以呢，我在当天说4月26日这根阴线是第二轮下跌的开始然后随着下跌呢，我们看到了5月9日连续跌到5月9日这样呢形成了第二轮的日线级别下跌西游分别也是悟空阴线组、八戒阴线组、唐僧阴线组沙僧阴线组和唐僧阴线组。跌到5月9日之后我认为它的这个时间周期已经放大了
就是日线级别下跌西游2轮最终呢形成了一轮周线级别下跌西游。那到周三的那一天今天是周五周三是11号周三的那天，我说这轮行情不应该再做下去了我跟我的 VIP 群众的朋友们在4月11日这一天说不应该再做下去了，因为快速下杀之后还容易出现一个就是你抄底你抄底的过程当中容易再把你埋里面，把你扣里面，特别是做合约的朋友们做合约的朋友们，你在非常低的位置，你感觉到底了，但它还容易再往下打的这个过程，你非常容易仓位被埋到里面也就是爆仓所以呢，我在这一天说应该离场观察等待因为熊市我们是做空头的我们做空头这个方向做趋势获利的，你要耐心等待行情极端行情走过去之后再进场空单。为什么进场空单呢？我在前面说了上一轮行情当中比特币跌了 85%， 那这轮行情呢，它要跌 80% 的话，目标点位是14000点，那当前点位呢接近是3万美金之前最低点 2.65 万美金。那这个时间呢，我们还有再往下空下去的理由。但是呢，周线级别下跌西游到唐僧位这个位置上，我们看周线级别下跌西游已经走到唐僧位的这个位置上了，它容易快速下跌快速反弹，来回这么搞，多空双爆，你没有办法在这个市场当中生存下去，除非你开的位置非常高你在4万点上方你开空单的话，你是安全的你不用躲避这个快速波动的风险。但是呢，你如果在快速波动的当日进场非常容易被埋进去。同时呢，行情当中有这个时间切换的理由周线级别下跌西游之后我今天开头讲的那段，周线级别下跌西游完成之后，容易出现4小时到日线级别的反弹。你一定要记住这句话，并且看图理解我的话有这个时间切换的理由。所以呢，在行情见底之后我们不知道底在哪儿，只有走出来我们才知道。当行情见底之后，酝酿出来4小时级别的反弹到日线级别的反弹，才是我们2个进场空单的一个时间点还是回到前面我们现在处在一个熊市当中比特币目前最大跌幅可能是60-70%但是还是有下跌空间。我们测量一下最大跌幅是多少目前最大跌幅60%，61.59当前价格最大跌幅当前价格的跌幅从最高点到现在价格是55%所以下面还有空间，但是目前的大波动不适合进场。我们要求 VIP 群众等待，耐心等待等到周六周日这2天它能够发生反弹，美股对比特币的影响没有了，能够发生反弹的时间级别在4小时级别到日线级别，出现这轮反弹之后再寻找进场的机会。同时呢，目前已经开始反弹了反弹的时间级别呢，我们看一下是小时线级别，这个5月12日15点，这里是悟空阳线，然后是8节阳线组，沙僧阳线，唐僧阳线组这样呢，我们看到小日线，我们通过合并 K 线能够找到一轮小日线的上涨西游，也就是反弹。那这轮小日线反弹呢，我认为力度不够因为在4小时级别上还没有出现一轮4小时级别的反弹这么大的跌幅快速的下杀，周线级别的下跌，周线级别下跌是由2轮日线级别下跌引发的，这么大时间级别的下跌暴跌，对吧？肯定会出现4小时级别到日线级别。那么我们在现在这个时间点没有观察到4小时级别所以呢，我们空单按兵不动，耐心等待市场的机会。同时呢，我不建议在这个位置上抄底，因为行情会出现很多种反复下跌见底之后反复回敲，反复的震荡第一次见底之后还容易出现第2次下探。所以呢，在这个位置上呢，做多不安全。怎么样找到安全的位置呢？我还是说
啊，如果出现4小时级别的反弹啊，这是第一个建仓空单的时间点，可以建立一个仓位。建立仓位之后，耐心等待它能够或者可能出现的日线级别反弹啊，周线级别下跌之后，日线级别反弹是我们一个好的进场的时间点。那4小时级别反弹目标位在哪儿呢？啊，我们首先打到日线级别啊，看一下最重要的一个压力位，最重要的压力位呢，我们看啊是这里33000美金，33000美金呢是去年1月份至今。1月份至今一定要看图啊！听我的课一定要看图，不看图你不理解我在说什么，不看图你只是在听故事，而不是去理解 K 线期油战法啊！所以看我的视频一定要看图啊！这里呢，从去年1月份至今波谷的连线，我用红线画一下啊。波谷的连线连接过来之后，在33000美金形成了一个支撑，跌破之后转压力，所以呢，4小时级别的一个重要的压力位，我认为是在33000美金啊。虽然目前点位距离33000美金还有10个点，我不建议做多头啊，因为现在是下跌趋势。急跌之后仍然处在一个下跌趋势当中，反弹不构成反转的情况下，仍然处在这个下跌的趋势当中。所以呢，你耐心等待它反弹，布局空单，空单是你的一个趋势获利啊。你在趋势获利当中，你能够安心的持有你的仓位啊，能够安心持有的仓位啊。我不认为跟随很多 VIP 啊，很多微信群、Telegram 群的朋友啊，跟随大家伙一起做抄底啊，获利了10%、20%，觉得获利很多了。我跟你说，在趋势获利面前，这一点点利润是渣子一般的存在啊，是渣子一般的存在啊。所以呢，在反弹过程当中，我不做反弹，只做空头啊。反弹过程当中，第一条压力位是在33000美金，那第二条压力位我们找一下它的筹码密集区，大概是在35000美金啊。这个筹码密集区呢是由去年21年6月份啊这波震荡引发的，所以呢，我的理想的再次建立空单的建立空仓的一个位置是在33000到35000区间。好了，比特币先说这里，然后我们回到以太坊这里，以太坊。同比特币类似的是，做了2轮的日线级别的下跌吸油啊。这里我用紫色方块画出了第一轮日线级别下跌吸油。那第二轮呢，我希望同学们自己去画一下，要合并 K 线呢，要合并 K 线，互相有关联的要合并成一组啊。最终完成了2轮日线级别的下跌吸油。同时呢，在周线上我们可以观察到周线上出现了1轮日线级别下跌啊，这是和比特币类似的。同时呢，在这轮下跌过程当中，跌破了好多支撑啊。第一个支撑呢是弧形的这个底边线的支撑啊，第二支撑是白色线，白色线是前面下跌趋势当中波谷连线的支撑啊，波谷连线形成的支撑。红色线呢是波峰连线，下跌过程当中日线级别波峰连线一个支撑。绿色线最重要啊，绿色线是在2600美金。这个位置呢是从去年3月份波谷连线连到至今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支撑。这个支撑我前面说了，2600美金一旦跌破，下跌空间将要打开经常看我视频的朋友一定听我说过这句话，并且是反复说在上面就说了后来呢，2600美金跌破之后直接打到1775非常惨烈的暴跌。但是呢，同比特币一样周线级别下跌吸油完成之后，容易出现一个4小时到日线级别的反弹。目前的反弹时间级别完全不够这里呢，4小时级别反弹也要包括4个人物悟空、八戒、沙僧、唐僧没有做出，目前来看没有做出，仍然处在弱势的反弹进程当中已经出现了小日线的反弹，但4小时级别没有达到的情况下，我认为做空的按兵不动耐心等待它去到阻力位那我们看第一条阻力位是前面波峰连线连接过来之后，在红色线这里构成的阻力位，这也是4小时级别反弹吸油、上涨吸油能够到达的目标，也就是2400美金这里可以建一层4小时级别反弹的空单
那如果发生日线级别的反弹呢？如果可能发生日线级别的反弹呢？我认为啊，这个白色线啊就会起到非常关键的作用啊。白色线是前面波谷连线啊连接过来之后形成的一个压力啊。同样，我们看绿色线也经过这里。那如果发生极端的日线级别快速的反弹，目标位是在$2600这里。所以呢，在这轮行情当中，我们可以在以太坊这里找到一个做空的区间啊，就是2400到2600啊，这样的一个做空区间呢，是我们可以选择进场的。那目前虽然处在下跌趋势当中，虽然发生了反弹，但反弹的时间级别完全不够啊，耐心等待走到这个区间再做空。在做空。然后昨天我还讲了一个这个回补缺口的这个理论啊，这个理论非常简单，就像一把刀划破了我们皮肤一样，划破之后我们要用另一只手去捂住这个伤口，捂住的同时止血了，但血还在流，就类似我画的这个绿色线，反弹之后啊，这个伤口补住了，但血还流，跌下去了。然后我们下一步进行什么呢？下一步我们用纱布去缠上。纱布包扎之后，血还往出渗就再次跌再次下跌。然后我们包扎住伤口之后，我们去医院赶去医院上药上碘伏红碘伏上药缝合之后，这个伤口再次回补之后，但还是疼再跌，对吧？最终呢完成了一个收敛三角形，把这个下跌的缺口补住了。所以呢，急跌之后往往出现快速反弹，然后急速下跌，然后缓慢反弹，然后缓慢下跌这个速度逐渐降下来时间拉长这个伤口逐渐补住了之后形成三角形，然后再往它应该走的趋势上发展这是非常常见的规律就是急跌之后回补缺口的这个规律那以太坊先说这么多，然后 JAL 和 GMT 还有 AP 都出现了一个快速的反弹。那我以 GMT 为例以这个为例，因为昨天我说了这三个被错杀了之后，为什么还能出现反弹呢？为什么它的反弹比别的虚拟货币多呢？我昨天说它就会出现反弹，结果今天真是反弹了我以 GMT 为例说它怎么样出现的反弹首先我们看它的上涨，它是由2轮半的日线级别上涨吸油构成了这轮上涨。第一轮上涨吸油呢是这里，第一轮日线级别上涨吸油，然后4小时级别调整，第二轮日线级别上涨吸油黄色线这里4小时级别调整，然后进行第三轮。第三轮我们放大来看第三轮出现了悟空阳线这根标志性的大阳线，悟空阳线8件阳线走到这儿，后面所有的震荡都是围绕8件阳线构成的4小时级别震荡都是围绕8件阳线构成的。所以呢，它走了2轮半的日线级别上涨吸油我在这里呢预期它有第三轮的，也就是从这个4月18日第三轮的日线级别上涨吸油，结果它没有发生之后呢，随着大盘它逐渐回落，目前已经做了，我看这是日线级别的悟空阴线，然后8件阴线8件阴线组，沙僧阴线、唐僧阴线这个日线级别下跌吸油已经做出来了一轮了。日线级别下跌吸油完成之后它容易出现4小时级别的反弹虽然它跌得多，但它这个时间级别仍然是日线级别的，容易出现4小时级别反弹。同时呢，我们看这里我们看它跌的最低点的 0.83 的这个位置0.83 的这个最低点的这个位置是前面形成了一个筹码密集区波谷的这个位置上跌到这个位置上了。所以呢，我认为它会有一波反弹。同时呢这是第一点，从结构时间切换理论上来说结构呢就是它处在低点的价格处在这个前面行情当中波峰的这个位置，日线级别上涨吸油第一轮的波峰的这个位置调整级别已经够了做了一个日线级别调整这是第二点
啊，一个是结构，一个是时间级别啊。再一个呢，在行情上啊，我们会有一个热度的现象啊。GMT 啊本身在这轮行情当中快速拉升了几百倍啊，从0.3一直拉升上来啊，低点是在0.1啊，一直快速拉升上来，有400多倍啊，这样呢构成了它在盘面当中足够的热度啊，这是第3点啊。所以呢，我们在 GMT 上这个山寨币上啊，捕捉到了这些信息啊，捕捉到了这些信息结构啊，时间级别切换啊，再一个热度啊，所以呢，它才能发生这样的反弹啊。所以呢，你关注其他虚拟货币的同时啊，也要关注这几点啊，我提到的这几点啊，一定要细细的去品味这些道理啊。所以呢，关注热点的，关注足够时间级别大幅回调的啊，关注结构上的，这样呢，你才能在现货这方面啊，在山寨币这方面啊，因为山寨币波动是非常大的啊，在山寨币这方面获得你努力学习应该有的利润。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观看，同时希望大家能够订阅我的频道，加入我的 Telegram 群啊，觉得我说的还可以的话啊，希望大家能够点一个小红心啊，点一个赞啊，评论一下，非常感谢大家，再见。